啊，你还要保重哈。岛南镇公所连续4年举办寒冬送年菜活动，即摆送出382份年菜，予镇内的弱势民众。足好诶，足好诶，安怎讲安怎讲？很爽诶，我嘛袂晓讲。现在有啥物感觉？足感动诶。会使看到有鱼、有肉、有汤，甚至连甜的拢有，会使讲是真青草。那今年公所哈，那我们的年菜哈，总共有7道菜哈。那个生华养鸡汤哈，那是生华公司赞助；仙草冻哈是那个青年食品啊，青年食品赞助。其他哈5道菜哈由我来料理。今年可能景气歹，结果爱心吼颠倒好。非常感谢我们公所，整合在地资源与善心人士的爱心。相信这份爱一定会使予岛南镇的弱势民众过一个好年，未来嘛会使继续延续这份爱心。你订阅华视新闻了吗？赶紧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还要到我们的脸书粉专按赞追踪哦。